黄教授你好，咱今日讲一个就无同款的啦吼。AI 人工智慧，这个包括行政院长赖清德先生呢跟蔡总统说，台湾一定要奋力一搏。讲到 AI 呢，其实像我这个年纪，大概之前都看过那个 Star Wars 星际大战了吼，你就想到啊，最近有一个叫做 BBA 很可爱。然后呢，大家想到说这一阵子呢 ，AI 最有名就是什么呢 ？AlphaGo， 世界上所有最厉害的这些下围棋的棋士呢，通通被他打得落花流水。然后呢，如果说你稍微有钱一点点，还是卡扁端哈，你可能会买一个叫做扫地机器人。这是大家对于 AI 的一些想象。之前呢，有话好说也谈过，无人车在台湾呢是快速的发展，接下来呢可能要叫做无人商店，可能也要上市了。但是什么是 AI？我们今天要谈两个非常非常重要的 AI 在医疗上的发展跟应用。第一个呢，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看过一部电影叫做《极乐世界》啦哈，讲说地球上呢都住穷人，那有钱人呢、权贵呢，在地球外面呢盖了一个叫极乐空间。极乐空间呢有一张非常神奇神秘的床，只要你躺上去。不管你是癌症啊，不管是你任何的疑难杂症，甚至你都已经快死了，躺上去就有那个机器呢开始噔噔噔噔噔噔噔，你就重获新生。这件事呢，恐怕不是只有电影上映的情节，已经实际发生在台湾许许多多的教学医院呢，现在已经用一套叫做达文西的手术的这个技术。什么是达文西呢？当然是历史上最有名的，包括他是绘画家。雕塑家以及医学解剖家，透过这个技术，从麻醉到动刀到缝合，人工智慧已经可以去处理极为复杂、极为艰困的手术。另外一点呢，大家应该也看过钢铁人呐，哈，钢铁人呢，因为在战争的时候呢，啊，心中用堵了，啊，不知道一个那个心中盖多少粒吧，那个核动力的这个心脏，然后呢，他穿上了钢铁衣之后呢，飞天正地。可是台湾其实有很多人发生严重的车祸，或者是工伤，或者是重大意外，全身瘫痪无法行动，怎么办呢？现在呢，也有一套叫做外骨骼的机器人，穿上去之后呢，你原本无法行走，几乎是全身瘫痪的人呢，可以重新站起。今天有话好说，特别针对AI 在台湾现在，特别是在医疗技术上的应用跟发展，来去谈一谈，如果台湾要奋力一搏，在 AI 技术发展的情形下，政府该做什么？民间现在的动能又到哪里？我们来介绍今天四位特别来宾。首先欢迎是介绍是台湾资讯学术界大佬中的大佬了哈，同时现在也是在执行 AI 政策重要的领导人，学术界非常重要的执行者。成功大学资讯工程系的特聘教授孙友年，孙老师，大家好。孙老师，你现在做的一个是说叫做肺结核的早期筛检，呀，那个就是说咔嚓吼，那哪边讲啊？领导这边肺结核应该就是肺痨，对，就是，就是肺痨了吼。你要看就是说要从那个疑似病患的痰是抽出来啊，放到那个什么玻璃片、玻璃片、载玻片、盖玻片这个边，然后再透过电子显微镜。让那种极有经验的检验医师，对，啊，你还想，你还看，对，啊，要判断很久很久，他说，哎，这到底是不是结核病，要靠经验，对，啊，你现在透过 AI 一下就出来了，对，我们现在其实是发展一个这个系统，那这个系统也帮助这个医检师去读那个医检的那个痰液抹片，然后这个痰液抹片呢，它其实这个系统可以自动的去。对焦啊，自动的去取向，然后自动的分析，然后很快的筛出来，说啊，这一些是不会是结核菌，然后这一些一定是结核菌，然后就可以做一些前端筛检的工作，所以使得我们的医检师不需要每一片都仔细的去看，只要看那一些他觉得说还是有怀疑，需要人再确定的再去看。Okay. 所以这个数量会很。减少非常多，本来说一万片的话，可能只有剩下300片要看。我请教一下那个孙老师了，以前啊没有这一套什么人工智慧之前啊，对，我们从那个抽取到这个样本痰，然后呢到放上去开始看显微镜的时候，这个要看多久才可以判断出来？一个专业的检验医师，
因为其实如果一个检验师的话，他一片的话是要在1000倍的油镜显微镜下面，是，然后他要看300个 field，所以你可以知道说，我们看显微镜其实是很累的，但是又要看点睛啊，看一片可能爱看120分钟啊，120分钟，但是咱全台湾每一档拢有100几万片啊，啊，所以你看偌济人，还是要安怎看？啊，会准啊，袂准，用人工去看。所以差不多是50到60%的准确率，50-60%。对。啊，你现在换成 AI 看一片要多久？其实这看一片的话，其实它只要差不多不到1分钟就看完了。不到1分钟。啊，袂准啊，好。啊，足准啊，偌准。嘿，伊即马拢差不多是95%以上啊。95%。对。啊，所以。60%比这95%，这个是一个很大的距离。这个是你现在最主要在研究有关于肺结核检验，对，极快速、极准确，透过 AI 人工智慧，对，是推一步再往前，我们就可以很早期的发现这个人可能是在肿瘤临期的时候，他就给他筛检出来。对对对，这个病理切片其实不只在做这个结核菌的抹片了。好，那比如说子宫颈癌的抹片啊，还有这个各种癌症的切片的检查，其实都有人在用 AI 的技术去进一步来克服。OK， 这个是 AI 用在初期检验这部分。是是是是。啊，如果初期没检验出来，后来发现了一期、二期或者是末期的肿瘤 ，AI 可不可以去协助用非常精准、伤害极小的方式来去做切除？我们再来欢迎第二位台北来宾是。三种妇产部妇瘤科的主治医师，特别是呢，他现在已经早就在用达文西这个手术呢进行 AI 人工智慧的手术。我们来欢迎是王玉琪王医师，你好。哎，大家好。哎，有啥差别啦？啊，你都赶快要开肠破肚，达文西跟一般传统手术有什么差别？这个就回归到医疗的进展了哈。其实像在妇科手术，大概在200-300年前，是一个欧洲医师叫 Madowell， 是，然后他开始我们把肚子打很大一个伤口，至少15到20公分，去做一个卵巢的手术。那你说开一个大伤口有什么缺点呢？我想早期大概在10几、20几年前的妇女，大概接过手术都是传统的手术。那这样的手术缺点是说，这个伤口很大。出血一定比较多，那手术我们肚子关起来之后，有这样经验的女生应该知道，我在床上可能要躺个2-3天才能慢慢下床。我拍摄，我站起来一下哈。假如说我有子宫肌瘤，是或者是卵巢上面的这些病变，哎，要去做切除，我至少伤口要这么大，对，或这么横的，或是直的这么大。这么大，大概直的从肚脐上面，对，从肚脐，对，肚脐一直到耻骨那边，一直到切到这边，对对对。啊，现在利用达文西，我们就4个1公分的小洞，1公分，大概就是这样，4个1公分的小洞，大概这么长的小洞。啊，你小洞怎么可以切？我如果肿瘤这么大颗，你怎么切得到？哦，这当然就是指良性、恶性，这是指怎么样把肿瘤拿出来，这个我们讨论，等一下可以再讨论。是，那我们是说，透过这样的小洞去做手术，它就会恢复得更快。传统可能需要2-3天才能起床的， okay. 我们第二天就可以拔尿管，第二天就可以起床走路。Uh-huh. 那你排气的，也许第二天、第三天你就可以出院了。OK， 远比传统可能住院要7天、10天、14天， uh-huh. 缩短大幅缩短住院的时间。Uh-huh. 那第二个好处是说，这么大的伤口，你在伤口恢复过程一定很容易跟肠子形成所谓的肠粘连。是。好，那大概很多人听过肠粘连有什么缺点？常常开完刀以后，常常肚子痛，常常不舒服， uh-huh. 这就是常说的肠粘连。那这个就是因为你伤口大，出血多，伤口再愈合，肠子就容易跟你的腹壁形成粘连，那就会痛。那我们透过这几个小洞，不管腹腔镜或是更进一步，我们刚刚主持人说的达文西手术，这样子你的粘连度就会大幅的降低。Okay. 是，粘连度大幅降低以后，你的疼痛也会比较少。你从原本开刀要这么大的伤口，对，变成四个只有1公分直径的小洞，对。对，第一个至少你术后的感染会绝大幅的降低，会降低。第二个，手术后的后遗症恐怕也会绝大的降低，对，包括一些粘连、出血，甚至大伤口也容易形成疝气。是等等啊，等一下也要多请教王医师，什么是达文西，然后实际怎么执行？在接下来呢，其实很多人在照顾长辈的时候呢，会觉得很痛苦，很痛苦。怎么说呢？譬如说你若要上下楼梯，你个按个皮皮串了哈。譬如说要翻个身，甚至要洗个澡，都非常非常的艰辛。刚刚也谈到说，达文西呢，
至少呢可以让这个伤口愈合非常快，伤口非常小。可是如果再搭配内视镜以及其他的这种更高阶的 AI 手术跟技术之后呢，恐怕在切割以及手术的成功率更会大幅的提高。我们来欢迎是在台湾呢专门负责研发制造医疗的这些 AI 人工辅具的上银科技公司的协理董成伟，董协理你好。大家好。欸，董协理，你都要定啊，你就这明天还是啥？我跟各位介绍一下，这个是我们研发的这个复健机器人。那这个复健机器人呢，它就是给我们所谓的中风啊，或者是脊椎受伤的这些病人，他在早期的时候呢，就可以用这个机器人来帮他做复健。嗯哼。那它的一个好处就是说，因为早期哈，我们要让这些没有办法有运动能力的病人来做复健的时候呢，其实需要很多的治疗师的人力。那这个训练的强度跟它的精准度，事实上对复健的效果都是不太好的。OK。所以我们用机器人的方式来做，第一个。嗯，他可以在很早期的时候，在发病的急性期，他就可以开始来介入做复健。是。第二个，机器人他不会累，所以他可以这种重复高精准的动作， okay. uh-huh. 让这个病人他在重新学习怎么样行走的过程里面，用机器来辅助他。Okay. 而机器人也没脾气的哈，机器人没有脾气，心情不好你骂他，他也不会回嘴。机器人没有脾气，而且但是机器人他还很灵敏。他会知道你身体有什么正常的反应，是，他会知道你的身体有没有什么异常，uh-huh. 然后来做出对应的一个。这个是协助复健的，协助复健的。啊，你的左手那个是浴缸，这个是我们用在比较重症的。事实上有很多重症就是卧床的人，他连轮椅都没有办法坐，那这种人基本上他很多日常的需求，他没有办法被满足。Uh-huh. 像安宁病房里面的这种重症的人，他需要洗澡的时候怎么办？Okay. 那你想想看，你要把一个卧床的人，一般都是用擦背的，擦一擦就好，一般都擦一擦而已。那擦一擦而已，事实上是没有很好的一个效果。是，能够泡澡，那个对于整个身心灵的一个舒压，还有就是他的一个肌肉萎缩的状态，那末梢神经的刺激啊，都微血管的刺激都有很好的效果。那个就是让重瘫的人也可以享受一下温泉的这个泡澡浴，这样子。是的。等一下还要特别拜托协理来跟我们谈谈内视镜的这个技术了哈。刚我们谈到钢铁人，我不知道这样有没有对他不敬了哈。他在六七年前因为一场非常非常严重的车祸，然后呢，这个应该已经叫做半身不遂，两只脚完全没有知觉。那他本来呢是高科技公司的副总经理，你要想一个社会地位那么高，然后呢应该是快结婚的，然后突然发生那么大的一个车祸，人生从高点掉到谷底。两只脚完全没有知觉怎么办？有一套类似钢铁人，这个叫外骨骼的智慧机器人帮助了他。待会也要特别让他谈一谈这一套机器如何协助他重生。我们欢迎是外骨骼机器人的使用者苏天仲。天仲兄你好。大家好。所以你做那一套机器多久了？差不多有五年多。五年多了。可以站起来？可以。可以走？可以走。那出车祸后，你是两只脚完全没了？是我下半身整个瘫痪，那就是没有动作，没有感觉，完全没有，完全不能行动，完全没有感觉。你现在可以自己开车上下班？是的。但是你的脚还是没有知觉？对。你还是没有那套东西，你还是半身不遂？对。啊，你现在可以自己走路去上厕所？对。我们来看看，包括说刚刚我们谈到的相关的医疗辅具，以及这一套叫做让你重新站起来、重获新生的外骨骼机器人。您好，我是长荣航空小帮手 Pepper， 请将您的登机证条码对准我的额头。那我们就开始咯。让我来帮。机器人不止走进食衣住行，生老病死也相伴。这个洗澡机器人内建水疗按摩，有温控及消毒系统。照顾者可以独立操作移动重症患者。老人或者是病患，他要洗澡，他就由这边从他病床移出来，直接进入那个洗澡的房间。这部下肢肌力训练机可以让中风及下肢萎缩等病患进行承重行走训练。正在一步一步把机器人装上的是苏天仲。六年前，他车祸脊椎受伤。从我轮椅位移到机器人这边开始着装，差不多花3到5分钟的时间，我可以自己独自着装完成。
通过控制就能靠着外骨骼机器人轻易站起来。其实我们下半身是完全没有动作，完完全全需要机器人来辅助我们，带着我们。那一个正常人很难，几乎无法模拟出来一个伤者的每一个步态，不会像说走起来像一个机器人在走。外骨骼机器人2016年荣获全球百大科技研发奖，获得日本最大医疗代理商 USCI Japan 签约合作，而其他国内老牌厂商也积极研发不同功能的医疗机器人，医疗院所纷纷展开医疗设备竞赛。记者综合报道。 AI 除了可能会抢我们的工作，但是也可能会带来很多很多的新的希望，像是全身瘫痪的这些病患，一旦发生意外之后呢，人生几乎从此变成黑暗。可是有没有办法透过 AI 让我们重拾希望，重获新生？苏大哥，您现在就坐在我们前面嘛，哈，这个动作对你出车祸之后是几乎不可能的，是坐着，是你就永远只能瘫在床上，是。但这一套到底是怎么运作？能请你站起来吗？可以。但是你的两只脚已经完全几乎是失去，没有任何知觉，你现在可以站起来？我现在可以借由机器人的辅助，我可以自己的独立的站起来。啊，那就麻烦您站起来。哦，所以你这个其实不是一只的概念，你其实后面如果导播可以的话，帮我们拍一下后面，你后面是装了一个电池，是，再装了一台电脑，对，来控制。你既然两只脚都没有知觉，你完全无法使上力气，你怎么撑起来？靠手，靠手撑不起来。那它还有马达的带动。那这两根是纯粹就是拐杖吗？还是？是，纯粹就是拐杖跟控制器。可是你刚有按了一个按键说起立，是，然后它就会指挥它起立。它是一个遥控器在我的拐杖上。但问题是，如果我们要行走的话，我们一定是这边我们的那个髋关节，然后我们的大腿肌肉带动我们提起来往前走。可是你这边完全没有任何的知觉跟神经传达，你要怎么往前走？是机器可以感测到我的步态、身体的倾角，那操作下一个动作。那也会带动马达的运转。如果可以，你可以走几步看看吗？所以你就可以用一般人就是稍微慢一点的走路速度，就恢复从前的这种行动能力。完全正确。这一套在台湾，这个是台湾自己研发的。是。那台湾现在有几套？现在目前有这一套。没有在卖，只有这一套。现在正在申请。OK， 那等于说几乎所有下半身瘫痪的人用上这一套之后，他就可以重新行走。是的，哦，这是很让人讶异的一件事情啊。不，协理，你怎么样看待这套辅具在台湾现在开始有很大的一个发展空间了吗？事实上，这样子的一个外骨骼的一个系统，在国外它已经是一个非常主流的一个产品了。尤其从美国开始，因为美国过去因为波湾战争的关系，造成很多军人他因为战争的关系，他受伤，是，所以这样的一个产品就是会用在这样的一个族群上面，让他在失能之后，他还能够有这种可以接近一般人生活条件这种能力的行动辅具，是，来让他重新回到社会。孙老师，这一套应用对您的研究来讲，它其实已经在台湾已经算是能算独步全球的一个技术了。我想这个应该是非常好的一个创造，然后是一个非常好的发明。那但是我想类似的 idea 可能是很有啦，但是问题是我们今天有看到
这个苏先生他这整个 demonstration 啊，我们可以看到他做了非常的 smooth 哈，所以就表示说，其实他的这个系统的技术相当的好。是，那所以我的感觉就是说，他是非常有潜力的，然后应该可以造福很多人的。OK， 所以真的是 AI 值得台湾奋力一搏。这个是台湾现在正在积极研发的，这个叫外骨骼机器人。阿兰骨头不弄得把来对嘛哈，这个叫做外骨骼，在皮肤外面一套让你重生的骨骼系统。另外一边呢，我们来谈谈刚刚谈到达文西了哈。达文西的这个手术技术到底是什么？真的可以像是刚刚我们谈到极乐世界的那样子一个那么神奇的地方呢？我们来看看什么是达文西，对人类又带来什么样的希望。一般内视镜手术，主刀医师握着20-30公分的器械深入伤口，靠着手指来操作刀、镊子、电烧夹。医师必须长时间单脚站立，弯着或趴着，肢体眼睛疲倦，手指的稳定度更是一大挑战。达文西系统在2000年美国上市后，医师退到无菌区外，荧幕前手脚并用，由机械手臂操刀。机械手臂有7个自由度的动作。接触器官最前端的器械可以做270度的旋转，加上放大10到12倍的体内 3D 摄影，准确度高，出血量低。手术机器人的加入，外科手术掀起一场革命。组织的缝合，比如说像射护腺手术的时候，需要把尿道与膀胱做吻合，那用机器人手臂可以达到跟人手一样的精巧的程度。全球目前约有3500台达文西系统，台湾2004年引进，目前有30几部，多半应用在骨盆腔深处的射护腺癌、肾脏、直肠、妇科开刀使用最多。达文西系统是最高阶的微创手术，美国拥有专利权，台湾无法代工，而目前台湾只能制造一般微创手术用的机械手臂，而且已经量产。我们现在又往下演口腔癌，每一个癌症我们就有一种专用的机器人，这样属于专科啦，那这样 以医生为准，机器人为辅。达文西机器人手术就是结合电脑及机器人技术的手术治疗方式，引发各国精密机械及医材研发竞赛，除了商机无限，最终也希望能造福病人。记者综合报道。我们刚刚是展现这个外骨骼机器人把钢铁人搬到摄影棚，现在我们要把整个手术房搬到摄影棚来了哈。现在我们看到这是这种，其实它还不到达文西，不过达文西应该是一个厂牌一个名称了哈。这是台湾自己研发的内视镜的手术系统，那我们有请那个尚盈来帮我们展示一下。那这一套呢，在我面前呢，其实就是 gay 啦哈，不要 gay 啦哈，就是肝呐、啊，然后肠呐、啊、胃啦、啊，这个我们的这个仿内脏的器官，等一下我们会展示一下。然后呢，透过内视镜呢，我们会看到我们在电视后面呢展现出来说，这个内视镜进去之后呢，看到什么东西啊，可以怎么做？那也许请先生帮我们展示一下。那请协理跟我们介绍一下，啊，这头到底是变哪用？刚刚王医师基本上他已经有谈到一个很好的一个切入点，内视镜手术，它比传统这种把它打开的手术要能够减。在术后的恢复上面，它能够做得更好。那不一定，这种内视镜手术不一定用达文西做，传统我们直接用内视镜来做，这还是目前在内视镜手术上面比较主流的一种做法。这个在医院应该很普遍的吧？医院非常普遍。OK， 但是过去大部分的内视镜手术呢，除了医生自己本身，因为医生你看他两只手，他已经在开刀了，所以他通常会需要一个助手来帮他握着这个内视镜。因为医生开刀的时候是看着荧幕在开刀，啊，等等，小弟，你讲解一下，这支是内视镜，这支就是内视镜，啊，这两支就是要甲独立去甲开刀的，这开刀的物件，医生开刀的器械，所以医生无三支手嘛，医生只有两支手，所以这个时阵都会需要一个助手，来帮他握这个内视镜 ，OK， 那小手术，30分钟，半个小时、一个小时的小手术没有问题，如果手术3个小时、5个小时的话，这个内视镜也很重。是握久了会累，这个一累呢，手就会晃啊。对，手一晃的时候，医生在开刀就不舒服。OK， 对，所以这个跟手术的一个品质啊有很大的关系。那腹腔镜的手术机器人，它事实上它的观念很简单，就是它提供了一个
不会累的助手给外科医师。了解。那医生也不需要助手帮他控制，医生自己有他可以控制的界面。那机器人他会知道内视镜的方向在哪里。他现在踩这个是什么意思？踩这个就是控制这个内视镜荧幕那个画面要往上一点，往左边一点，往右边一点。机器人它控制的是荧幕往上、往下、往左、往右。啊，拜托，那摄影大哥啊，咱来翕这两支这夹子，这是当你穿进去，譬如说到肝啊、到胃啊，然后你透过内视镜看到肿瘤，透过这两支把它夹掉。器械有非常多种，有用烧的，有用缝的，然后有用夹的，器械有很多种。是，那个。不一定，就是看有时候一个手术里面，它会更换非常多的器械。嗯哼，对。刚刚王医师谈到说，一公分直径宽的这个伤口就是大概这么大，就是这么大，对，就是这么大。所以，譬如说我如果说胃癌，然后我肿瘤很大，我本来以前要整个开肠破肚，我现在只是大概是两个一公分大的伤口，对，就穿进去。对。啊，我呢肿瘤癌这大粒。那是要那个挂掉，那个是最后整个手术都结束之后，我们会在旁边开一个伤口，把这个东西拿出来。对，但是它那个伤口的暴露就时间就非常短。它不是把那个伤口暴露在外面非常长的时间。这一套技术跟传统就是直接把它开肠破肚，它差别在哪里？它的一个好处就是术后的恢复，因为开肠破肚的手术。你把整个伤口开起来之后呢，你基本上很多感染的问题可能会发生，所以大部分的手术它在开刀的过程里面没有问题，是，可是往往都会发生在术后造成感染之后，病人有一些状况，是是是啊，这个内视镜到底可以比人眼看得多清楚多细微？现在的内视镜的技术从2D。到那种高解析度的，譬如说已经有 3D 的，你现在看到这个，这是对，这是肝脏跟肠子，肝肠，所以它就可以再透过很细微看看有没有什么病灶或者是一些变化，对，然后再来是缝合，也是靠这个，缝合也是靠内视镜导引医生来缝合。OK， 这个是啊，你整套都台湾自己研发的？我们主要是研发这个接手臂，对。我们主要是研发这个接手臂，内视镜市场上面有非常多主要的大厂是他们在做，是。可是不管哪一家医院，他用哪一个品牌的内视镜，都可以用这个接手臂。了解，你主要就是提供医师在开刀的时候一个不会累、不会抖、很精准的协助他看内视镜的东西。是的，非常谢谢协理的哈。谢谢。不过我们也再来看看，这个是台湾的内视镜的这个手术技术。那还有一个更高阶的叫做达文西，达文西呢当然是从国外引进的，可是呢现在台湾也非常普遍的在应用。我们来看看什么是达文西，重点在哪里？谢谢。这段影片呢是王玉琪王医师所提供的，其实就是你现在在执行的这个达文西技术。对，差别在哪里啊？我简单说好了，刚刚我们说的剖腹手术，我们把它想象成原来的汽油车好了。那刚刚董协理做的可能就是油电混合车。Okay。 那我们现在达文西手术基本上就是几乎，电动，单就像电动车一样，就是越来越进阶。那其实刚刚我们说的。这种台湾自己做的内视镜辅助已经非常不错了。是，可是达文西系统它本身，我介绍它的来由好了。它本身腹腔镜系统大概在1990年代奠定它是主流手术的地位。然后在那1980到1990年代，美国的国防部跟太空总署他们的想法是说，如果我士兵在波斯湾战争受伤了，我不用医官，我不用到现场去帮他开刀。
我只要前面的医务兵帮你机器架好，我远端我买一台机器去、那個、对架好，我远端医师就可以操作手术。所以端在美国去，也许在密苏里界，也许在哪边，美国已经做过美国跨州的手术，也做过美国跟巴黎跨国的手术了。好，那只是说目前还没有形成主流。那他们也认为说，太空总署认为说，如果太空人在外太空生病了，我只要他自己把机器架好，我在地球上医师就可以帮他开刀。所以因为这样的技术慢慢转移到民间，他就会发展所谓的遥控手术。所以你看现在我们医师手术，我并不是站在病人旁边，我已经是距离病人在5公尺外。你说距离5公尺我可以距离1公里，当然可以，只是现在为了病人的安全，我们还是在同一个地点，因为如果出了状况，我随时可以帮病人做处置。所以现在已经基本上，我们看这张图，这张是我们手术的实际上的手术的实际上的图。你看我医师我已经是坐在病人是躺在这个地方，这个地方这是机器手背。好，那你看我们的团队都在这个地方，也比较轻松的，大家都坐着。那你看我是坐在距离3公尺外这个操作台来帮病人做手术。那刚刚提到了我们说的它有哪些更进阶的地方，我把它放大来看，基本上这个就是机器人的手术台车。我们肚子这几个透过几个四个1公分的小洞，把这机器穿进病人肚子里面。好，穿进肚子里面，我主治医师帮这个机器整个架设好之后，我就会离开到什么地方呢？到这个地方，这个叫手术的控制台。你看这个控制台有脚板，有手板，那也有眼睛，这两个眼睛就是我头埋在这个地方。刚刚主持人问得很好，这个有没有视野，有没有更加的进步，它是放大10到12倍，所以它可以做到显微手术。那我刚刚董协理有提到说，必须一个助手持着镜头，我这个不用，我脚就可以控制镜头，所以说我一个人可以控制镜头又控制手背。那所以助手会更轻松，以后就变成有点是独角戏的感觉。对，所以你看我的手环套进去之后，我这个手动，我手背就跟着动，就感觉说你是大家有没有看过《阿凡达》那个电影？就是那个战斗机器人，我上面机器人站在上面，它里面操作，机器人就会跑，就会走，就是类似儿童乐园现在也有可以玩的，只是没办法那么精细啦。对对对，好，所以说基本上这个系统是越来越精细。那刚刚主持人有提到说这个系统在全世界是怎么样？其实我们说的人工智慧、机器人的产业工业4.0，事实上医疗已经是现在进行式。现在美国我们2016年的统计，全世界已经有70几万例的手术案例。光美国一个地方，机器手背就大概接近快3000台，2700多台。台湾也将近40台左右。台湾一年的手术量是7000例，美国一年的手术量是59万例。所以已经是现在进行式。所以你说现在跟病人说，你做这个机器手背，机器人来帮你开刀，这个已经不是未来式了，已经是现在进行式了。你三种当然有达文西嘛，是，那各大教学医院也都有了。现在全台湾每个医学中心都至少有一台，然后区域医院也开始跟进了。啊，这都要自费对吧？因为这个缺点就是因为目前它的费用比较贵，因为一台机器大概就要1亿台币左右。那目前为什么这个台湾普遍性还没那么高？这个就是因为在国外，因为它医疗费用高，不管腹腔镜、达文西都很贵，可是价差比较低。那在台湾，因为它的耗材跟手术费很多，还是必须要病人自费，所以台湾普遍性没动一次刀自费可能都要10-20万以上，大概可能15到20万，每个医院依据疾病的严重度跟你病人使用的器械不一样，所以说这个是必须自费。那为什么要达文西呢？我还要多花10-20万？因为我刚刚提到的说，很多它的精准度更精准，譬如说我是放大的，然后你的手背，刚刚提到我们腹腔镜的手背它是直视的，它没有办法做弯曲的动作。是，那我举一个简单例子好了，如果观众有人曾经骨折过好了，他如果绑着石膏吃东西，我想应该很不方便。那我解释这个东西，就是说你做腹腔镜手术就像是你绑着石膏在做手术，那你做达文西手术就像把这石膏解开了，因为你的是一个关节可以做270度的旋转。是，好，那这样可以做270度的旋转，就可以做很精细的手术，而且你的视野会更加的精准，因为我们是一个3D的手术，所以我是埋在手术台车，感觉我就像是埋在病人的肚子里面帮他做手术，所以更加的精巧，更加的灵巧。那你说那个转弯的角度，光包括在缝合，包括在切，这个角度就差非常多。就是让手术更加精准，更加的迅速。其实我们有一个共同怀念的好朋友陈立宏先生，其实他真的跟我们都还蛮熟的。是，他发现的时候就已经，他就跟我讲，那时候他其实后来复原的还不错，他跟我讲他发现的时候脑瘤大概有这么大。是，
那他是觉得龙总帮他做的很好很好的手术，因为那个开刀是做的很好很好。可是如果是用人工的话，他恐怕怎么切就是切不干净。那用达文西，因为你可以放大10到12倍，他的清楚精准的切除就会达到比较高的目标。目前的概念是这样，目前达文西手术是着重在于腹腔或是胸腔，所以像一些妇产科早期的癌症或是前列腺癌，脑还不行。脑因为它空间不够，因为我们器械进去肚子之后会灌二氧化碳，所以肚子才会胀大，胀大你才有空间去做手术。是，那脑是一个封闭的空间，目前脑这个套系统还没有使用的使用的方式。那我们刚刚提到的，刚刚主持人提到说，癌症是不是手术上会更精准？目前临床上试验是说，它的存活率并没有比传统剖腹高，可是它的恢复度会比较快。那你说为什么说肿瘤会被切得比较精细？因为目前的概念是认为说，如果肚子肿瘤已经跑得太多太远，甚至已经扩散了，这个机器大概也没有办法完全的清干净。嗯哼，好，所以说目前上，那当然你说未来是不是能够更好的技术？我想时代在进步，绝对会有慢慢解决方式。不过以目前的实证医学来说，我们能说的说它的存活率跟剖腹早期的癌症，我指的是早期癌症，是早期癌症的话，存活率可以跟剖腹一样好，是，可是你的恢复会比较快，譬如包括你的出血比较少，你的粘连比较低，你可以更早的恢复你的工作岗位，好，这是它的目前的最大优势。这不过后来我觉得我们谈这一集很大很大的目的，就是希望所有的人都要保持乐观的心态，是因为科学跟医疗的进步应该会比我们的病情的进展来得快。对，也就是说早期的筛检我们有很大的进步，然后呢发现之后的手术我们有很大的进步，手术之后的复健我们有很大的进步，万一复健不了，我们相关的辅具外骨骼机器人我们有很大很大的进步。我们回到早期的筛检之前呢，不管我们刚一开始谈到肺结核，你要怎么知道说它是不是肺结核病患呢？你要靠专业有经验的这个检验师呢，一片在那边一直筋一直筋一直筋，安尼一直个筋呐吼，啊看有啊无，啊准确率只有50%。但是现在透过 AI， 透过学术界的共同努力，我们在早期筛检，这个是在肺结核应用，那未来是不是可以应用在更多方面，包括癌症筛检？我们来看看学术界以及整个产业界对于 AI 应用现在的发展。AI 来势汹汹，台湾微软与科技部底下的国家实验研究院签订策略联盟合作意向书，在台成立微软 AI 研发中心。科技部表示，未来20-30年产业升级动力就是 AI， 已经启动5年50亿的 AI 创新研究中心计划，成立台大、清大、交大、成大4个 AI 研究中心。成大资工所教授孙永年是计划负责人，他投入29年心血，带领学生研发医疗 AI 软体。这个结核菌弹翼抹片自动辨识系统，电脑透过10000张影像训练进行深度学习，1分钟就可以迅速辨识出结核菌，辨识率大于95%。我们一开始会给他很大量啊，大概10000到20000张的影像，让他去学习，然后当然我们会跟他讲哪一些是结核菌。电脑自动显微取向判读准确度高，大大减轻了医检师用人眼辨识的工作负荷。另外，这套板机指虚拟手术训练系统利用光学追踪校正假手及手术刀的初始位置，及时追踪到病灶的正确位置及角度。板机指虚拟手术结合智慧眼镜，医生不必转头，增加了手术的准确性。教授表示，最大的研发障碍来自于资金。我们这个生技医疗，它的毛利率比较高，然后它的门槛比较高，但是它要比较长的时间。那所以我的感觉就是说，我们要重视它，然后我们也希望我们的资本家要有耐心。生技医疗可以帮助人类活得更好，需要顶尖人才、长期资金及政府政策稳定的投入。记者综合报道。不，孙老师，除了您刚谈到那个肺结核的检验之外，我们来看看，其实呢，也充满了无限的想象空间，然后，但是有些已经做到了，未来呢，就是让机器人帮你看病。譬如说，已经有 AI 的医师的，中国科大讯飞研发的这个叫做小易啊，他考到医生执照了。我不知道他考的是中医师还是怎么样的哈啊，如果是中医那就更厉害了，那还要望闻问切，他还要能把脉呢。然后呢，
这个已经是第一个拿到医疗执照的机器人，然后未来呢也不是直接当医师了，就是医生的助理了，不过他判断应该会比人类误差更小的啦。超音波，超音波很多，那我老婆也之前怀孕也都要做超音波嘛，可是以后超音波呢就会变得很孤单。以前你两个照超音波的时候，医生讲：哇，恁囝足活动的哦，搁咧踢来踢去哦，哦，啊，这查甫的左耳安尼哦，搁会甲你开讲。今麦唔是，今麦是迄个孕妇哦，直接上去躺下来，机器人帮你照。那什么意思呢？准确度更高，然后呢，花的时间可以更久啊，不然有名医都要排很多。再来，医疗影像，也就是孙医师、孙老师您在做的电脑运算呢，然后透过学习演算法呢，可以帮助不管是刚刚所谓的医疗的判断，或者是放射的诊断等等的医疗判断呢，肿瘤到底有多大，还有它的一个病情发展是如何，还有呢是不是可能有但是检查不出来，那个比例到底是多少，未来这一套 AI 技术在医疗上它可能会发展到什么地步。我想这个就像以前啊，医生就是听诊器，然后去听一听，然后完了以后看看你的眼睛，然后就开始给你解释病情，开药给你吃。但是现在几乎没有人敢做这种事啦，因为这样好像是蒙着眼睛在看病人一样。然后像现在的话，至少他一定到放射科去做一些基本的影像检查才开始做。了解。然后现在就是他做了基本的影像检查以后，那大部分在诊断上他就是去看这些医学影像，然后去下诊断。可是如果 AI 进去的话，它不只是这种值的判断，它还有量的判断，而且呢它也不是说用手动去量测，而是它会自动的用电脑帮你去计算，用这个机器学习的方式，然后去学习出人类做的方式，然后用最好的方式呢去做准确的判断。你也才讲白话，举个例子，简单讲就是讲，那是用医生来看，啊，得讲一张片，可能看起来大家人感觉不同款啊，所以还是有差异啊。可是我们如果是去找一挂名医，然后权威，然后已经确认说这样就是标准答案，然后你知道我们 AI 的是讲吼，用这个标准答案来学习诶，所以他标准答案是什么，他就学，说到最后他应该是什么。Okay. 我记得我们之前访问那个和信的谢延尧副院长。他其实不是很支持大家去做高阶健检，你那不代志，你可以做为上面 PET 啦，上面正值扫描啦，嘿，其实增加更多的辐射剂量。他说呢，一个好的、老的、有经验的、专业的医师哈，你跟他看一张电工啦 ，X 光啦哈，还是讲超音波，你就在那一直想、一直看、一直紧，哎呦，这个白白的、怪怪的，然后他去找。他很可能不需要这些高阶健检，他就可以发现零期、一期的肿瘤。但是我们只能靠老的、有经验的、极少数的，而且是有医德专业的医师。但是现在，如果我们把这一套 know how 交给机器人，对，啊，每一个医师都可以做到了。就 AI 的艺术的是安内啊，就是讲没有错啊，因为一定有那个 CNA 他很厉害啊，啊，他经验非常丰富，他知道他就是什么。是，可是问题是他一定有看到那个证据，他才会告诉你说这个是什么嘛？他搞不好他也看漏了好几个。对啊，啊，现在问题就是说，我们都把这个最厉害的，然后这个真正的证据，还有他最后对应到他最后的临床的结果，来当做 gold standard， 然后去训练你的 AI 系统。嗯哼，所以你的 AI 系统呢，就是会做出跟专家跟这个老生呢一样的这种准确性的判断。了解，所以其实我想这个例子慢慢越来越多啊。比如说前上个礼拜，他们有报道说剑桥大学那个读心脏超音波是，然后呢，这个人收集了几千个例子以后，然后把它做判断，然后发现说如果有一些事后会发生这个心脏病、心脏突发的这些 case， 他的影像应该是怎么样？是，然后呢，他就把它训练成一套系统，然后这个系统呢。真的去用的时候，就会每一年少了十几20% 的这一种哦，这种突发性的疾病是。那所以呢，这个英国的健保局他就觉得这样的系统可以帮助医生很多啊，就把系统发给他们属下的那些医院去用。是，所以我就觉得说，那这样就是或许他不是一次提升到最高，但是已经好好的减低了很多的 risk。那我觉得这个
AI 这样子的例子非常的多。是，不过我们也来看看现在 AI 实际在医疗上的一些应用情形，然后有一个叫 TensorFlow， 那其实呢就是判断糖尿病视网膜病变，还有糖尿病到尾也都痴迷呢。对。啊，但是你可不可以早期很早就发现说你的整个其实病变的情形，还有淋巴结内呢这个乳腺癌转移的医疗影像，然后还可以支援 DNA 的测量的这个序，然后呢这个叫 Watson for 这个什么，这个是肿瘤了哈，对，肿瘤啊，这个就是说可以用乳房、肺、大肠、直肠、子宫颈、射护腺等这些癌症呢判断分析病例，然后提出治疗的建议啊，这些你有做神社哦，神社医生神医然后神社这个机器人导管系统，然后去做心脏心血管的手术，用导管进入这个所谓的那个心血管进行血液循环的这些手术方面啊，这个是那个希腊的战神了哈，阿瑞斯了哈，这个也是所谓的透过按吹力啦，免开刀啦，你若讲口腔癌啦、食道啦哈，而且这样肺部了，直接从嘴巴进去，那就不用开刀了，那就差很多啦。阿哥，亚米这个就做牙齿的，我再请教一下王医师了哈。目前老一辈的医师是不是对这个新技术还是有一些疑虑？应该回答主持人的问题，就是说，你看最早期的医师可能也许真的我用个听诊器。然后这个看病人的状况，可是也慢慢进步，现在你还是需要做到超音波，还是需要做到电脑断层核磁共振，那当然再进一步 AI 的东西就要进来的，还是逐步。当然我们刚刚提到的说就很好的医师，应该老医很老的医师，很有经验的医师，可是并不是很多年轻医师并没有办法很快会学到那老医师的经验。我们是希望透过 AI 的技术，透过大量的大数据这些技术，让很多年轻的医师在很快的时间内都可以达到很有经验的医师，这样就可以让病人各方面得到最好的医疗。是，对。啊，你若讲，譬如讲你的达文西开到一半，伊若宕机，你要叫他往右，他不往右，反而往左。不会有这个问题吧？目前当然说，我们之前公司的那个新闻系统就一直在宕机啊。所以我刚刚有提到说，为什么我们说这可以做远端医疗，可是为什么现在我们都还是在同一个房间内？如果开刀过程一有什么闪失，我们马上把机器关机 shut down 掉，直接人接手。可是当然这个机会非常低啦。Okay. 就是万一宕机或是不听指挥，至少无人达文西赶快把他赶走，然后那个王医师就马上来。所以意思就是说，我们机器人各方面还是不能取代人类，所以它只能够当成一个辅助。对，苏大哥，我再回到你的外骨骼了哈。现在整个应用的情形是，台湾也开始在研发这一套。那我们遇到什么问题？为什么只搞到现在，全台湾好像只有这一两套而已？我们现在已经在跟相关单位在申请上市的许可。嗯哼。那今年预计下半年就可以在市场上贩卖。所以您的公司就是专门在做这一套外骨骼系统。是的。那除了这一种可以让双脚瘫痪的人重新站起来之外，有其他类似功能的辅具吗？目前我们公司现在是朝研发这个单这个这一套设备。那下一个我们会朝其他的方面去研发。那这一套是不是外国也开始在做，而且也有很大的进展？是的。那所以他们做的跟台湾做的有什么差别？我们的这个产品比跟国外的不同处是，我们比较更贴近人性化，穿戴的方便跟舒适性。万一就是如果有观众看到我们啊，刚好他有亲友可能也是因为这种半身不遂，那他也许想要尝试，他有机会有空间吗？可以到医院先做一些，请医生来做一些评估。那就有可以来穿着，就算是半身不遂，他还是很有希望重新站起来。是的。协理，你们其他的辅具可以再跟我们做介绍吗？我想在工程技术上面，目前要来达到这种所谓的医疗机器人或者是机器人的辅具，基本上都不是在技术上面，它都是一个非常成熟的。那除了我们刚刚介绍有没有附件的机器人之外，有这种洗澡的机器人，还有各位刚刚看到这种腹腔镜的机器人。是，其实我们现在也一直在针对空间上面更狭窄的，譬如说鼻子的手术、耳朵的手术。这些手术有没有可能透过机器人来帮忙？那因为这些手术的空间更小，医生的开刀这些东西更不方便，所以如果有机器人可以进来真正来解决这些地方的一个问题的话，基本上在临床上面它都会有一个很好的一个帮助。第二个就是说，在复健这个领域来讲的话，在
动作学习 这件事情上面，机器人的一个介入，它在所有的医学实证上面都有得到一个非常正向的一个评价。因为这样的一个介入的一个治疗呢，基本上它的一个稳定性是比较好的。那所以除了在这种行走上面的一个复健的一个训练之外，我们现在也有针对手的，就是针对手的复健，中风之后手功能出现障碍的这样的一个复健的一个设备，目前基本上在台湾，包括在我们公司里面都有在开发。这个可不可以多谈一点？台湾很多人中风啊，中风之后呢，可是左半边不能动，可能是右半边不能动，那我们可以怎么样协助他复健，重新恢复行动？复健这件事情，实际上我们在看中风这个东西，它并不是身体出问题，它是大脑的区块是受损。那这个区块受损造成它在整个大脑在下达这些控制的指令的时候，它没有办法正常的来做这些事情。所以机器人的介入呢，就是让这个大脑重新有学习的机会。让这个大脑知道说它原本的走路是怎么样在走。是。所以它不是一个机器带着你重新走路，而是这个机器告诉你你是怎么样在走路。那病人要主动参与复健，病人不是站在那边然后让机器带着你动，病人是机器在动的时候自己要能够参与。是。自己在参与的时候，这个大脑重新会做一个叫做神经重塑这样子的一个机能，让它的一个运动能力可以恢复。当然越早做当然越好。那复健这种东西一定要做到一个强度是跟一个时间，这个效果才会出来。不过王医师你别反乐工，以后你们医生就没工作了吧？你如果说本来要五六个医师才能动这个复杂的刀啊，现在一个人看着荧幕就可以把所有的事情完成了。短期间内大概还不太担心啦，因为医疗上其实它的临床的判定是非常的复杂。那包括说当然，可是我是觉得新的技术真的可以引领让医师更轻松更精准，我想这是大家所希望看到的。我想任何产业大家都不希望机器人取代所谓的人，取代所谓的医生，各行各业。是。那我想怎么 AI 帮助医师，帮助各行各业做更精准更好更轻松的事，这才是最重要的。不过我们来看看了哈，确实会可能会有一些行业真的因为 AI 的出现可能从此会消失，但是也可能创造新的行业出来。我们来看看呢，牛津大学在2013年讲说呢，702个行业呢，其中呢，可能95%上的几率呢会消失的，像是会计、银行的资源，现在点餐啊，银行，我还听到那个什么股市的那个理财专员啊，用机器人来做，那绩效比一般人还好。啊，借贷经理就只你把机器人借就比较不好意思了哈。修理手表的、图书馆技术员、核能发电的操作员，通通让机器人来做。可是这些呢，几乎不会被取代。什么呢？律师出嘴了哈，医师挡气尾了，护士、心理师、精神疾病治疗师、幼儿老师、考古学家、工程师、摄影师、数学家，其实有一个没写，记者，现在有写稿的机器人出来了。啊，看以后大家拢无头路啊了哈。然后呢，麦肯锡全球研究说呢，2030年8亿人的工作呢会被机器取代。库克讲说呢，你不用担心机器人啊，你要担心自己啊，你不要担心机器人像人一样思考，你要担心人像机器一样思考。可是我们再来看看啦齁，那台湾要发展，我们来看看下一章要发展 AI， 政府到底做什么？现在政府说我一定要好好的全力来立博，然后呢一年90到100亿的经费，总计要花400亿，那包括人才啦，包括研究室啦，包括产业 AI 化。我再请教一下孙老师，如果说我们决定要好好做 AI， 该做什么？现在看起来这些政策似乎不是那么具体，怎么办？我想齁，其实一开始的时候我们因为不知道将来结果是怎么样，然后这一条路上会遇到什么问题，所以大概一开始的时候就是好像我们建一个房子只有地基，只有这个钢构而已，所以我们看得比较单调一点。那所以我想我们现在看得到就是它那个几个主要的大梁把它标出来，那包含说 AI 的研究中心啊，然后人才的培育啦，还有各种不同的这个这种比如说各种领域的这种推动，比如说这个社约计划是在做这个半导体怎么样去配合 AI 的发展的一些设计等等，所以其实政府有点到这一些事情，
那我想这一些主轴努力去做，应该会看到它的效果。AI 人才培育是什么意思？我们要很多写程式的人。因为其实我们讲说，今天台湾的企业大概都来跟我们有很多的接触，然后他们的共同问题就是说，我也想要做 AI 啊，那我应该要怎么做呢？那很简单呢，就是一定要有人才懂得怎么样把 AI 的技术用到他原来的传统产业去嘛。啊，这不是台湾的强项吗？咱资通讯人才要这一条。对啊，但是问题就是讲，不是原来资通讯的人就懂 AI 啊。因为像我是资讯系的，我自己做 AI 的东西，我也才做了三四年而已啊。所以基本上来讲，这一些突破是最近，因为那个 CNN 呢、啊，就是那个 Deep Learning， 就是深度学习，它的突破以后，才造成这个技术可以产生非常大的 impact 啊，这个变化非常大，然后产生这个技术的提升非常的多。那所以会造成说，今天已经是大家几乎没有什么意外都公认这个是一定是一个会产生很大效应的一个技术革新。嗯哼，那所以像现在比如说这个礼拜刚看到欧盟的委员会，他已经有特定的委员在研究说这个 AI 对整个社群的变化，然后社会的政策法令应该要怎么样去配合。 OK， 所以是表示说这个 AI 会造成的变化已经不是问题了。嗯哼，然后你刚刚写得非常好，有一些会受到影响，有一些不受到影响，那所以我们的政府的政策就要去想说，那我受到影响了，我怎么样去保护它，让它同样也会得到 AI 的好处。是是，所以政府除了钱之外，在教育然后在各方面，不管是学术甚至哲学，都会好好的。请写出这个词中同字的正确注音。从这个字可以看出他的年龄，凡是念七追的都是四十年前教的，念二声的就是三十年前，念起追的这些都是小弟小妹，一路从一声到二声三声这样来了。话是这样讲的吗？是这样讲。一字千金带您领略中华文字之美。台南椒坑种植西兰橄榄，赏花采果已经成为特色产业。真的吃不到这种味道。没有，你一下子你就冒汗了。喜树社区老街办市集，老产业用精彩手艺书写长眠生活史。这个叫做碰饼，以前的名字叫做月子饼。还要走访西化老街，走读在地生活。周五晚间八点，南部开讲在地旅行，一起看见台南人文产业新风貌。深夜食堂电影版第二集，延续第一集的故事风格，各怀心事的客人们分享着动人的人生故事，并在享用老板的美食后获得重新出发的力量。捐款1200元加入公视挚友，可获赠深夜食堂电影版第二集 DVD。 详情可上公视网站或拨打捐款专线02-2633-2000-9。奥斯卡金球奖全力加持，全球亿万票房电影标准配备。好莱坞御用配乐大师汉斯季默，2016乌拉格音乐会 4K 超高画质霸气登场。完整收录全面启动狮子王、蝙蝠侠、黑暗骑士、神鬼奇航等多部冠军电影配乐演奏实况。电影配乐大师汉斯季默音乐会，公视家隆重献映中。